是喜欢，想要和你去很远的地方，看阳光在路上洒下。如果漂亮也是一种错，我情愿一错再错。还在南方等我下山的我的人叫小罗，我左手一式太极拳，右手一剑刺神仙，早退这招叫清泉，破星光飞燕。这日子过不下去了。怎么了小哥哥？我刚跟女朋友分手，太痛苦了。不要担心小哥哥，没事的，我知道一个能快速让你开心的办法。什么办法？你喜欢兜风吗？哪个男人不喜欢？那我们就开着敞篷兜风去。还有这种好事？车在哪里啊？车就在那边的车行，我工作的地方。然后我们您现在就订一台，订完一台之后你天天都开心。谁都记得那双手靠入抱紧，男人没都有，有拥有彼此都洒回张纸上。曾经这Bring that ass back like a boom boom.